Hello， 各位，欢迎来到花生叔的日常生活点滴，我是花生。看我的影片，好事会发生。对语的地方呢是在香港，现在时间大概是下午4点钟左右。我们本来是早上10点20的飞机，结果我们9点26到机场的时候晚了6分钟，然后机场就说没有办法报到，就是要提前关闭。整个GG哭后来我就重新买了一张机票。1点25分了，所以到香港大概已经是2、3点左右了。这次来香港的话呢，就是随手简单拍一些 Insta 的画面，可能一些美食。我先带大家轮通一下我们的房间。一进来呢，就是有一个全身镜，小小的，然后浴室也是小小的，干湿分离的部分。再来是2张单人床，那我们订的这个房间已经算是蛮大的，所以我觉得还算可以。那我们就出发去吃晚餐吧。Shine bright up all night, we're never slowing down. Fall in love, drunk mistakes, we're bound to hit the ground. Gotta keep this feeling, keep on breathing.Even if we're slipping away, so I close my eyes and lose myself now. Do it like it's only a day. We got a party for a lifetime. No, we ain't stopping. 我们来吃这间烧鹅饭，有人想说想吃那个什么辣，这叫什么？辣什么？烧腊，烧腊。有人想吃烧腊，所以我们来吃这一间烧鹅饭。这是我们的迷你叉烧饭，40块，好吃。第3天，我现在要去从中环要去常州的船上去吃美食。那我们常州见啦！他们的常州的鱼蛋超级大颗，四川，好烫，还不错吃。常州的海滩，常州的芒果汁，25块。无就是珍珠奶茶之类的，珍珠奶茶，来。广东话好让我来，不行啊！草莓奶酪，优酪乳，台湾的优酪乳，台湾很多，尝鲜。OK， 各位，那我们这4天3夜呢，大概在香港就是这些行程。那我们本来就没有规划什么行程，所以这4天3夜就是走走看看，然后刚好又有在地人带我们去类似一个小琉球的地方，就是常州。那我觉得就是船程有点长啊。那东西的话，就是很有类似香港电影那一种街道风格的感觉。希望我们的影片帮我们按下订阅追踪。那这部影片可能就是短短的这样子，但我觉得没关系，反正就是留做个纪念。那愿世界对人善良，我们下次见啦，拜拜。